第三气体，今天有一台救护车朝嘉云加速疾驶而来，已知救护车鸣笛声频率为 F， 根据杜普勒效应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从前面的叙述当中，我们就发现观察者 A 颇是向他靠近的，也就是所题目上所说的疾驶而来，而它的频率是明显升高的，所以根据杜普勒效应，如果发生的声源朝我们靠近的时候，频率会提高。第三七题问，根据杜普勒效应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嘉云听到的频率大于 F 的鸣笛声。